机器一响，黄金万两。大面积地坪施工的老板们看过来，效率就是财富。葛田850遥控双驱动行星盘研磨机，彻底解决施工又累又慢的难题，让效率翻倍，让工作更轻松。整机重650公斤，稳如泰山，施工更稳定。18.5千瓦大功率国标电机，动力强劲，持久耐用。22千瓦变频器，精准控制，适用多种工况。85公分超大打磨直径，强磁底盘可安装树脂膜片、金属刀头，大盘公转加小盘自转，地面效率直接翻倍。行星底盘设计一便打磨，效果立现。大容量锂电池，断电后可行走10公里，轻松转场。看实际施工效果，效率与品质并存，让施工更简单、更高效。